晒衣服，锁坏了，给我关阳台了。陈毅，陈毅，陈毅，把门打开！哇，热死了，外面真的，你别关门。有虫为啥不关？你们跟我说这门是坏的呀？怎么办吧？你问我，你关注的。走。你傻逼！记住，锁了。我的声音开太大了，听不懂。坐外面等音乐结束。你过来，看我，我来。